好，那么这期视频呢，我们主要来听一下这个完结纪念版本布莱泽手环的这么样一个主要音效哈。首先开启音效。啊，这个台词有100多句啊，太多了，我们就不全部听完了。长按的话，来听一下这个效果音哈。变身完之后，单点侧面按钮，这个 Blade 的叫声在这边3颗灰石下面，它的音效都是一样的，我们就只听一遍哈。好，然后是必杀音效。
好，然后是顶部按钮哈，BGM 5首。然后变身之后长按的话是会有闪灯和飞走音效。好，第一个模式就全部听完了。然后在解除变身的时候，长按上面的按钮可以切换模式，一共是4个模式。我们接下来听第2个模式。每个模式是只有变身前的效果音和变身音效会有区别，所以变身之后的闭上音效我们就不再继续听了。现在是模式 B 哈。好，然后是变身音效。好，然后下一个模式，模式 C 哈，在模式 C 和 D 下，这边2颗晶石啊，一个武器，一个最终形态晶石，它触发的音效和 A、B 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就不再继续听了。等下联动就只听这2个不一样的音效。然后先来听效果音。
最后一个模式，现在听效果音。然后像是联动其他 DX 辉石的音效呢，都跟普通的 DX 是一样的，这边就不再全部演示了，随便演示一个。